泰国前美女总理英拉，一直以来就非常受到民众的欢迎。泰国是一个多水的国家，在一次洪灾中，英拉为灾民急哭了。更多精彩请在右上角关注我的头条号新星国际，欢迎留言点评点赞。 N 美国总统特朗普视察飓风灾区， N 安倍视察灾区，跪坐安慰灾民， N 普京视察火灾灾区。有俄中南部地区森林大火，导致25人死亡，数百人受伤，普京赶紧赶往现场检视情况。 N 1966年3月，周总理慰问邢台地震灾区受灾群众，百姓见到了周总理无比激动，一度感动落泪。周总理看见百姓受苦，也是一直强忍住泪水。 N